导演帮我听一下，我刚刚这边加了音效。可不可以再热闹一点？这个车声再多一点，车子这个叭的喇叭声音啦。好，我刚刚改过了，我们再听一次哦。我觉得这个 city 的感觉呢，车子要再多一点，要很塞车的感觉啊。好，那这样子听听看哦。多一些这个。好塞，这条马路真的超级塞。交通有够塞，哇塞，这条马路超级塞。哇塞，这条马路真的超级塞。爆炸塞，他妈的塞！下车喽！不好意思，我刚不自觉地跳起来了。这样够塞了吧？就是这个好，就是这个，用这个好了。